欢迎收听潜能无限。潜能无限是一个为爱好潜水的你专门录制的 podcast， 希望透过我们的节目，能让你知道更多潜水的大小事。如果你还不是潜水员，这也是一个可以让你了解潜水百态的机会。准备好了吗？节目就要开始，跟我们一起探索你的无限潜能吧！大家好，欢迎收听这一集的潜能无限。自从上一次我们录制了土兰奔的自由号沉船之后，收到了很多听众朋友的回响，他们希望我们能够再接着多介绍几台有名的沉船历史，让大家清楚他们的前世今生。所以今天我们要潜入一艘曾经横跨3个世纪，见证战争跟和平的钢铁巨人 USS New York ACR2 它的故事。那这艘战舰呢，如今静静地躺在菲律宾苏比克湾的海底，成为潜水者心中永恒的殿堂。这也是一门活生生的历史课。所以话不迟疑，让我们走进历史，跟各位介绍 USS New York。USS New York 呢，它是美国海军的第2艘装甲巡航舰。它在1890年9月19号于费城的造船厂呢开始动工下水。这家造船厂当年可是美国钢铁跟海军造舰工业的指标哦。在1989年12月2日正式完成，并且举行命名仪式。所以呢 USS New York 就此定名了。在1893年8月1日服役，由舰长 John Field 掌舵。所以你可以想象，在那个时候啊 USS New York 它是一艘代表美国新兴海权意志的骄傲象征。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USS New York 它的一些船舰的数据。它的排水量呢大约是8280公吨。所以呢，这个在现今啊航空母舰大概是10万吨等级来说的话，它呢在那个时候，也就是19世纪末，它算是大型的巡洋舰哦。然后呢，舰长大概117公尺左右，舰宽 19.8 公尺，吃水的深度呢大约是 8.1 公尺。那它最惊人的部分就是呢，在19世纪末这个年代啊，它就有6门8寸舰炮那分布于舰体的前后炮塔上。所以啊 USS New York 它是当年火力最强大的巡洋舰之一哦。它的火力啊跟装甲在当时都是一时之选。它设计的目的就是跟敌方的舰队正面交锋，并且啊可以提供远程的火力支援。所以啊，它真的是一个钢铁巨兽哦。那它最出名的一个战史呢，就是在1898年时候的美西战争。那 USS New York 参加了对古巴的炮击任务，是该场战役当中中美军舰当中的重要支柱之一。随后啊，他就被调派到亚洲舰队，参与美军在亚洲太平洋地区的战略部署。到了1911年啊，为了让新建造的超无畏舰能够使用纽约这个名字，所以呢，这一台 USS New York 呢被更名成 USS Saratoga。那接着在1917年一战期间啊，它呢又从 USS Saratoga 呢重新命名为 USS Rochester。那它的编号呢就变成了 CA2。那它呢接着一直服役到1933年除役，并且呢转变为静态的用途，也就是说它就不再出征了，它是静静的停在码头等待后续的一些训练啊，或者是办公用途、仓储方面的使用。那它退役之后啊，并没有立刻就被拆解而是停泊在菲律宾的苏比克湾，它的岸边呢当作辅助船舰。一直到1941年的12月，那个时候啊，战事非常的紧张，日本呢即将要攻占了菲律宾，
所以那时候美军啊，为了避免这种大型的钢铁战舰被日军所夺取，所以他们只好选择把这一艘战舰给击沉，那让它拖入苏比克湾内，故意的沉没。所以呢，对这个 USS New York 来说呢，这并不是一场战斗而造成的沉没，而是一场策略性的牺牲。那在凿沉之后呢，它的左舷着地，倾侧于水深大约16到30公尺的海底。那这个呢，就构成了今天我们所熟知的著名沉船的前点。那也因为啊，它的潜水深度大部分都落在20到25公尺的区间，所以呢，很适合进阶 open water 以上的潜水员去探访。那对我们现在去造访它来说，有几个很好看的一些结构跟潜点特色，包含是它仍然有4座8寸的主炮。那在水里面，如果水的能见度稍微清澈一点的时候，你可以很清晰的看到它。那还有再来呢，它有一个巨大的螺旋桨跟沉轴，并没有被拆卸下来，所以你还是可以近距离的观察它们。那舰首跟舰尾呢，它是一个潜点的亮点之处，因为呢有很多丰富的鱼类生态在那边。那另外主轨跟上层甲板呢，仍然有部分是保留着，所以呢有一些导潜，如果这个潜水员的中性浮力不错的话，他有可能会带领着这些潜水员呢进入上层甲板，进去船舱里面感受一下当年这艘 USS New York 在上层甲板光线洒落下来的那种宏伟跟壮观的感觉。那另外呢，它的这个残骸长度啊，大约是110到117公尺。那在海中呢，是一个宁静而雄壮威武的一个残骸，耸立在海中间。那另外呢，值得注意的一点啊，是它在1967年的7月美军啊，那个时候他们还在苏比克湾有着美国的海军基地。所以那个时候美军啊，为了要让吃油比较深的油轮能够靠近 POL 浮标，就是他们的石油运送设施，所以对这个 USS New York 呢，它的舰体中央进行炸药的爆破，换取比较大的水深。那但是呢，这样子的爆破也导致这艘沉船的中段结构啊，遭受到严重的破坏。那所以呢，如果说啊，你今天要去 USS New York 探险，这个时候呢，有一些区域啊是可以允许潜水员做穿越潜水的。那它的地区呢，大概是在主甲板跟一些舱间的内部。但是呢，记得休闲潜水就是非封闭式的封闭环境潜水嘛，所以呢，记得要在自然光可及的范围内，尽量避免深入中段的风险区。那中段这种完全的封闭舱间呢，这种可能就必须要有进阶沉船的资格的潜水员才能够前往。那另外呢，它的中段我们前面提到过嘛，有进行炸药爆破，以至于受损很严重。所以呢，请记得中段呢，它存在大量的锈蚀跟残破的这些骨架，那会有坍塌的风险，所以呢，请不要贸然进入里面。那另外呢，可以观察这个引擎室跟管线的遗迹，但是呢，它舱室的连通性啊，这些还并没有被100%的调查出来。所以像有很多的进阶沉船潜水员啊，他会在引擎室那边接受狭窄空间穿越的训练。但是呢，非常强烈的建议啊，就是休闲潜水员不要贸然的进入主机房的舱间，避免造成意外的危险。那另外呢，前面我们有提到过嘛，它有3次改名，对不对？所以在1911年，它这个第一次从纽约号改名成 Saratoga。那这是为了要让新的战舰可以使用纽约号这样子的名字。那第2次改名呢，是在1917年，它从 Saratoga 改成 Rochester。因为呢，最早的那台 USS Saratoga 呢，它是以蒸汽帆船的名义存在着的，所以它依然还存在的，所以避免2艘相同的船名造成混淆，所以呢，它又再改名成 Rochester。所以啊，虽然它曾经3度改名但是啊，它的军舰代码 ACR2
始终代表着它在装甲巡洋舰中的重要历史地位。因为毕竟你看嘛 Dash 2就代表说它是有史以来美国的第2艘装甲巡洋舰。好，除此之外啊，它也是一个少数曾经横跨3个战略世代，包含风帆蒸汽、火炮装甲跟大洋舰队的美舰之一。所以呢，它从它制造的年限是19世纪末，一直到现在21世纪初，它依然不管是在水面上曾经是一个战斗机器，又或者是现在是安静的躺在海底的钢铁巨人，它依然都还服务着人类。只是呢，它是从以前的战斗因素转换成现在是观光休闲的要角。另外啊，因为这个位置就是 USS New York 它沉没的位置呢，离港口很近它的水质容易受到潮汐啊、泥沙的影响，所以它的能见度呢通常只有3到7米，偶尔非常偶尔的情况下可能会达到15米。这完全要靠气候跟潮汐而定所以呢，这个也是一个蛮吃人品的一个潜点那在这个 USS New York 它的这个残骸的周边啊，有大量的铁屑跟这些散落的碎片所以记得就是一定要穿着防寒衣，然后还有再来就是手套一定是必备的物品。那在船舱的内部呢，泥沙非常的多所以很容易扬起来成为瞬间就是低能见度或甚至零能见度了。所以呢，如果你真的要进入船舱，请记得要保持你的良好的中性浮力技巧，还有呢要动作轻微，尤其是不要自由式的提法这样子容易大量的扬起累积在沉船内部的这些泥沙。那另外呢，也要特别注意在船舱内部的一些废弃的网具啊，跟这种金属的凸起物避免身上的装备意外的卡住。所以呢，一般来说我们都会建议如果今天要探访 USS 纽约号的话呢，最好是你是一位侧挂的潜水员，然后携带双屏进入那尤其是如果是进行沉船穿越的训练的话在那边如果你在观光的过程当中，你一定会看到有一些教练携带着双屏的侧挂潜水员在进行侧挂穿越的这种沉船训练那还有再来呢，就是始终要记得携带2支以上的备用灯具还有呢，在进行穿越的时候，一些大线轮啊、安全线轴啊还有你的信标啊，这些的都是免不了一定要准备好的。那还有再来呢，也要随身携带你的浮力带跟线轴因为毕竟这艘纽约号呢，它是在航道上，所以呢，你要在这个航道准备上升的时候，要记得打浮力带，然后再上升。好，所以总的来说，这是一座沉睡的钢铁时光机纽约号呢，它并不只是一艘沉船而已它还是一部沉没于海底的历史书籍。从1893年点燃锅炉的那一刻，到1941年为了战略目的而被击沉如今它在水下成为潜水员跟历史迷心中永远的传奇。它见证了美国海军从区域海权到全球部署的历程，同时也提醒了我们，每一次进入历史的遗迹，不光只是探险，更是一次对过去的惊异和对人类精神的致敬。OK， 以上是本集的潜能无限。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记得给我们5星好评，并且按赞分享给你的朋友，让更多的人知道潜能无限这个节目。好，那我是 David， 这是本集潜能无限。下一次我们要为各位说些什么呢？请敬请期待咯。感谢收听，我们下集见，拜拜。